你知道你的 EA888 换完链条之后，为什么车子会共振、异响，越跑越没劲，越修越坏？金钟今天带来世界级教程，教你们一步步避开这些风险，一次性搞定，绝不返工。水冷的就不好。快点！这不是用你的？对了。好。好。转动曲轴，找到我们的记号点朝上，一缸上支点的附近转动就可以了。这个不是应该是猜啊，轮2下就也是大风。好，刚换的正时啊，1200码共振，懂的都懂。2个点啊，夹着上面那一个点，你2点夹1点呢，平衡轴必对的。然后这个检查一下会不会回位，会回位没毛病。点好记号点。狗鸡是跳死了好不好？好几个人。上面链条随便挂，借助我们的神器可以搬动，找到位置直接扣好链板。OK， 2个点完美无瑕，开始装下面的链板。下面的链条啊，首先找到我们的正时位。安装这个长链板很难上来，基本上都是卡在这里，我们用手一推，它就可以上来了。然后装上链板之后，我们顺时针把链条拉紧，这样子另一侧装起来就更轻松了。链条位置啊，看一下，没毛病。打扭力之前啊，确定一下点位，下面没有任何的问题，上面也是点对点，没毛病。又一套，太爽了！检查过桥轴承有没有拉伤啊？有拉伤的话，机油压力会低，会泄压。哎呦，左就行了。来5910啊，1年修多少漏油，打多少台车，质量品质没毛病，需要的啊出厂找。手牵着手向前走，从来没有想过会回头。或许在那个路口，我就该相拥，去跟着你一起走到尽头。也许我们依然有选择，放慢脚步，有话好好说。你也真正心中推荐的5910就是牛逼，好使。这边要先进是吧？对对对，到了。没那么扛。它会不会太？对齐，
OK， 然后从这个下面看一下，它这个齿是不是吃进去了？吃进去直接装螺丝。知道啊。哎，进去啊，进去。哎，松掉了。再塞。声音非常的性感啊！来看一下正时的度数啊，用电脑0.4度，完美交车啊！